简单的运用厨房食物治感冒。第一类，发烧，易肠胃型感冒上吐下泻，那么就要用橘皮姜汤。橘皮适量约1/2颗橘皮，有机生姜3到10片，不去皮。制法及注意事项：一、橘皮切碎，加入姜片与水3碗煮成1碗，早晚各服用半碗，只用橘皮不用橘肉。橘皮姜汤亦可用来治怀孕害血呕吐。有汗、喉咙痛，就要用柠檬蜂蜜，或白萝卜蜜，或海盐漱口，或者米醋漱口。蜂蜜柠檬做法：柠檬2到7片，蜂蜜1比5勺，柠檬切片，连皮加水3碗煮成1碗，加蜂蜜搅匀，早晚各服半碗。柠檬切片可直接泡热水加蜂蜜饮用。白萝卜蜜做法：萝卜切片约半碗，带皮，蜂蜜5到10匙，将白萝卜洗净，连皮剁碎成泥，以蜂蜜拌匀，浸泡约30分钟，即成白萝卜蜜。冲泡适量热开水饮用，早晚各服用1/2。海盐漱口做法：用饱和浓度的海盐水漱喉咙后，随即吐掉，可1日重复多次。米醋漱口做法：天然食用醋和水1比1等量来漱口，漱喉咙后随即吐掉，1日重复多次。发烧有汗无喉咙痛，就喝红糖姜汤，适量红糖与水，生姜3到10片，3碗煮成1碗，早晚各服用半碗。3、发烧无汗喉咙痛，就用柠檬蜂蜜加葱白，或白萝卜蜂蜜加葱白，葱白约3到7根，无葱白时可用洋葱替代，或者海盐漱口，或者米醋漱口。无汗没有喉咙痛，就要用红糖姜汤加葱白。4、发烧忽冷忽热恶心或经期感冒，就要用红糖姜汤加柠檬。制作一杯健康饮品，简单快速。